现在是晚上9点多，法拉盛还是很多人的，两人一猫还在哦，简直是不敢相信。就是今天因为天气很暖，所以就是整个现在9点多了，还是人潮涌涌的。嗯，真的，这就法拉盛了。两人一猫好像今天我看到很多人给他们钱了，就是。哇，9点钟的法拉盛还这么热闹，这可能是天气暖的问题吧。哇，这个水果店还在开呀，9点多还在开呀。他牌反正打烊了。哇，水果店还在没打烊，9点多。哇，厉害厉害，9点多还没打烊。珍珠奶茶也还没打烊，水果店没打烊。哇，9点钟的法拉盛这么的热闹。你的一生跟着我走去，没留住你，仍然徘徊在这的夜里之间。就是四条街最旺的，缅街、罗斯福大道跟自治路之间，哇！水果店、水果摊也没打烊，然后两人一猫还在，简直是。当然我还也还在街上，这个也不能说人家，就我自己还在，是外卖大哥、小哥的。徘徊在这夕阳里之间，看不穿这暧昧的眼。那这哇，这是很，这个就是法拉盛现在的情况了，9点多，非常热闹。OK。